三界告圆佛子，心性早明，悟真理，参天道，真空不空，有即无，无即有，有无一本，色是空，空是色，非色非空，想当初气未分，混沌未判，一团理，无声色，杳杳冥冥，无极动，太极现，阴阳平定，生三才，分四象，又化五行，判六侯，列七正，九宫八卦，分顺逆，现盈虚，万类尽生，论奥妙，谈虚无，几个能懂，这真理，古灵光，至虚至清，无阴阳，无对待，不增不减，又无形，又无相，又非完空，非青红，非寒暑，非静非动，万化缘，真玄机，隐于此中，非影间，无色相，至玄至妙，是福见，听福闻，弥罗色空，不动变，不显彰，无为而化，真主宰，大枢纽，达化万灵，高无上，超九重，色空之外，渊无下，理地狱，九幽十冥，贯乾坤，贯三界，无处不贯，天与地，合万类，离此成空，强曰道，称真一，晚化宇宙，此本是真来源，无极根恒，道在天，天清爽，棋盘动转，不星斗，运日月，一气流行，道在地，地凝结，山川润玉，生万有，长万物，赖一而成，道在人，人得生，知觉动转，人有这，不知有，故难超生，三教里，无有二，皆母亲命，来传道，本传这虚无妙灵，道金丹，是舍利，如约天性，皆本是此灵光，名义理同，千古来，无二法，道无二道，先佛圣，传心印，一本同宗，名一法，知万法，法法尽晓，千佛经，万圣书，一理贯通，自三圣归天后，涅槃止度，断线路，不传道，教存于东，欲海波，无休止，勤加爱索，贪荣华，恋富贵，名利往生，石火中，闪电光，怎能长久，如昙花，闪一闪，涅果结成，迷人们，他起悟，红尘是假，任其苦，以为乐，如同以因，百年间是三万六千余日，不想想能几时深得安宁，少而壮，壮而老，老而归尽，这酸甜和苦辣，好不伤情，生老病死与苦，谁能脱过，一转眼又儿童，白发成翁，空手来，空手去，一文难带，只落得一孤坟，灵父幽冥，何论你父王侯，赏罚判定，了因果，处转人，人转畜生，至今时三千载，无人明晓，歧途出，万教斩，真理未明，今时下开普渡，奉天承运，龙华会，天开选，大展宗风，上继续，无极密，三圣奥旨，下开启，众生等同把周灯，上上圣，真妙绝，谁能明晓，想觅真，求功长，大道得成，得天道，塑行功，修真戒假，道虽空，空不了，万有成空，人生事如海中，一粒粟米，随潮来，随潮去，不分西东，酒色财迷住了本来佛性，贪七情，染六欲，闭住本灵，自淫秽至今时数万年载，轮回苦，永无止，凄凉难平，这窍出，那窍入，改房换舍，张家男，李家女，场场成空，欲转变而欲迷，日流屋下，忘去了先天娘，生性无声，人之本，先天降，灵山一脉，圣不增，凡不减，圣凡同宗，醒悟者成圣贤，升登极乐，迷昧者是凡庸，堕落幽冥，这神仙俱都是凡人来做，未曾见生成就仙佛神明，问我的众儿女早明真伪，醒迷途，拜真师，还原归宗，批至此三才卷，停止机管，三才者冲冲击，再为批评。